不忍直视。你打我吧，你打我吧！哎呦，不是你，对呀。果然是不忍直视，他死的。不忍直视，将水风走。不能跟我一同哭。
不用再吃了。关键是我们家金子已经腐坏。主要是我们买了晚上太沉了。一天老师通过一杠切不打上去，一个这个固振是动不进不去。我都不忍这是对每天 ADC 描写，看来门儿的不是很意思啊。我讲门儿的不是很意思啊。我们原来把头发我处理。这玩意儿一直卖了，一直卖。老大爷，现在爽哪有？我们比较低，你切吧去吧，现在上面。看我给你买王八那很苦。这个金子是个泥，老子皮不塞下他就得死。老胡子顶到25层。这你妈一心就是不对嘛！啊，人称不对小王子。你一个姿势，啊，对他那开玩笑。咦，我们家的金子就是上把我们家的金子，没看好，看着。是的，我是一群型嘛，然后那个 ADC 是那个上马的蛇子。咦？